呢段20分鐘嘅聲頻唔需要做任何練習，佢係設計畀你喺睡眠時收聽嘅自我肯定引導，建議你使用耳機收聽。當身體放鬆，意識慢慢平靜落嚟，大腦會進入比較柔和、比較容易接收重複訊息嘅狀態。當我哋喺呢個狀態下持續接收溫和而正面嘅語句，大腦會下意識去留意同呢啲語句一致嘅方向，從而逐步形成更正面嘅內在迴路，強化自己嘅信念同埋心理傾向。隨住時間累積，一個人嘅感知方式同情緒狀態都可以逐漸轉變。今次肯定語句主題係釋放與創造內在空間。留白係一種生活智慧，當我哋習慣填滿、吸收、推進，有時會忽略內在需要空間去回應同整理。邀請你溫柔地卸下嗰啲唔再滋養你嘅舊模式、執着同情緒包袱，讓內在空間慢慢變得寬廣、通透，寧靜就會自然浮現。而家，請你安心休息，讓聲音自然沉入你內在。溫柔調整身體睡姿，放心將你嘅重量交畀張床，讓意識慢慢沉澱，放鬆額頭，放鬆眼皮，放鬆下巴，放鬆膊頭，讓呼吸自然進行。夜幕低垂，我嘅意識慢慢平靜，我讓聲音自由出現，然後自然離開。我讓節奏慢落嚟，感受呼吸流動。我讓念頭經過，唔再停留。我感受，我觀察，心開始變得清明。內在空間正喺度打開，溫柔、穩定、明亮。吸氣，我正在打開；呼氣，我正在放鬆。我容許一切自然流動，騰出空間。我願意將目光轉向內在，感受留白。當我放鬆，
內在變得寬闊。當我放輕，呼吸變得暢順，我可以讓一切保持簡單。每一個當下都有空間，每一個念頭都可以隨風而去。我輕鬆前進，我用節奏去感受存在。柔軟、開放、自然擴展。吸氣，我容納；呼氣，我釋放。我信任流動，我容許事情自然發生。我容許一切隨緣消失，我願意去接納，我值得被接納，我可以安靜存在，我可以自然呼吸，我讓一切保持簡單，我內在有空間，我內在有平靜，我有放手嘅勇氣，我有順應流動嘅勇氣，安靜存在，自然呼吸。我可以徹底放低包袱，我享受平靜，我創造空隙，我嘅生命可以隨時重整，隨時流動。我唔需要嘅會自然離開，我所保留嘅會變得清晰。放開，空間，流動。吸氣，我創造空間；呼氣，我放開執着。原本嘅空間擴展，過去嘅模式消融。沉澱雜質，自然流動，保持簡單，靜心覺察，清澈嘅流動，
廣闊嘅空間，清晰嘅思緒，簡潔嘅內在，延續呢個狀態，觀察輕盈、自在、純粹嘅自己，安靜、柔和、信任、鬆動、卸下、打開、開放、流動、接收、付出、呼吸、節奏、平衡、自然、觀察、輕盈、簡單、純粹、透明、通透、釋懷、釋放、離開、靜止、散開、放輕、放慢、伸展、寬闊、放開、容納、接收、允許、展開、延續、休息、收拾、復修、清理、滋養、鬆開、解開、轉換、變化、轉化、
來去，進出，出現，消失，循環，沉澱，消化，歸零，消融，消散，清澈，通透，留白，清空，簡單，自在，舒暢，順流，暢快，安然，覺察，當下，空間，無限，自由，寬廣，擴展，延伸，廣闊，容納，透明，乾淨，明亮，清晰，安穩，無常，無為，存在，完整，圓融，承載，可能，純正，內在，和諧，光，慈悲，空，真實，無，So Hum So Hum So Hum。 我是，我是，我是。